明天会大涨吗 ？A 股重大转折即将来袭，狂风骤雨前的最后反弹啊！昨天上局视频中提示随时会有反弹，今天这个反弹就出现了。不过今天上局给你一个重要提醒啊，极有可能是狂风骤雨之前的最后一段反弹了。至于反弹多少，今天这段视频完整看完你就心中有数了。上局不是空头，只是不希望你被牛市第二轮主升之前的狂风骤雨所伤害。接下来开启咱们今天的分析。上局昨天的时候，明确在视频当中提醒我们说，在这个地方再跌会有反弹出现。那逻辑是什么呢？其实咱们是科学交易体系，从来不去预测、算命、乱猜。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因为最近连续回踩红色趋势，这个地方有一个很强的支撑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是创业板指数。来再看一下深证指数，深证指数也是一样，从上周四回踩了红色支撑反弹，遇到紫色趋势被压制跌下来。回踩又遇到红色趋势被支撑反弹，很简单，就是因为在这个地方会有红色趋势的支撑。那上证指数这个支撑呢，虽然说差了一点点3300点附近嘛，但是这今天也出现了一个什么低点信号。那之前我也给你强调过，日线重要支撑带在3300点附近，就这个支撑带不破还会有反弹。但是今天上局要给你讲的核心是什么？是你要做好心理准备，这个反弹是接下来那一轮狂风骤雨之前的最后反弹了，所以今天这个提醒非常非常重要，咱们今天的视频一定要一字不差的看完啊，否则到时候可能会非常非常的难受。好，那么为什么说这个反弹是狂风骤雨之前的最后反弹呢？来，开启咱们今天的分析啊！新同学先点个关注，咱们的视频呢，每天下午5点左右发布，一定要坚持来看，最好是准时准点来看啊！铁粉同学给咱们长一点3分钟来个强烈赞，感谢咱们铁粉同学的支持啊！那首先大家看，如果你最近一直在跟踪上局的视频，我觉得你应该非常非常清晰了。我们用的体系的逻辑很简单，其实就几个字，叫再一再二不再三。这是从10月8号3600点开始，当时上局判断的趋势是叫进入一段高位震荡，上下波动，高位震荡。因为9月份提醒你的是9月最后一周暴涨冲到3400，牛市第一轮反弹嘛，所以这两段趋势咱们到目前为止判断都是对的。那我们就看3600点这一轮，你看它的高位震荡怎么震的？先回踩紫色趋势支撑，这是我们的看盘系统。回踩紫色趋势支撑之后反弹，是吧？回踩遇到支撑反弹很正常嘛，对吧？然后第二次又回踩紫色趋势支撑，这第二次回踩了，注意数字啊，第二次回踩又反弹。但是到了第三次的时候，直接给跌穿了，然后迅速运行到下一档位的支撑。下一档支撑是什么？就是这个红色的趋势了，看到没有？所以你发现为什么说再一再二不再三是有效的？它不是玄学啊。我们说叫擂鼓助威也是啊，再而衰三而竭。那原因是什么？就是我第一次回踩支撑的时候，如果你支撑确定是非常非常有效的，调整全部结束了，那我应该起新的行情，而不是简单的小反弹。但是我只是起了简单的小反弹，上面压力太高了，我上不去，只能再回来考验支撑。那第二次考验支撑的时候还能支撑得住，那按理说你应该起大反弹了，它还没有。那再下来的时候，就是再而衰三而竭的逻辑，跌穿了，跌穿了之后就会向下运行，寻找下一个支撑。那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再来看一下它回踩红色趋势的轨迹，你按照回踩紫色趋势的轨迹来看啊。来，你再看一下回踩红色趋势的轨迹。首先是11月25号附近，是它自3600以来第一次回踩红色趋势。当时我们也提醒了，这个地方会有支撑，倾向于向上面盘，会进行一段反弹。反弹了，反弹之后，按理说你应该启动新一轮的行情，它没有，它还是在3400点附近，就是在这个地方，它还是上不去。又下来之后，到了这里，你看它又开始考验这个地方的一个支撑，这第二次考验。那第二次考验之后再反弹，运行一段反弹，有问题吗？没有问题，会有反弹，只是反弹这个强弱我们说了拿不准，力度拿不准，是吧？你突破了紫色就反弹强一些，不突破紫色就反弹的弱一些，但是它会有反弹。但是我们虽然不知道反弹的强弱大小也无关紧要，但是有一点你能知道，它再上去，按理说是什么？第一次回踩红色被支撑出现反弹，应该其他行情没有，被压力给压下来了。第二次回踩红色，最近你能看出来，很明显的我没有判断对，它又反弹了。就将来哪怕再反弹，还
还上不去，按理说应该其他行情了，它还没有，还上不去，那会再回来考验，那就是第3次考验，再一再二不再三，第3次考验就会把红色给干穿，就像前面紫色一样，第1次我可以支撑有反弹，第2次我还可以支撑，但是起不了大行情，上面压力很大，我第3次就给干穿了，向下寻求支撑，所以再一再二，红色也是再一再二不再三，再三的时候跌穿它将会向下寻求支撑，那么支撑是多少，在哪里啊？这个红色是3300附近，3300附近这个红只是这个红色，那一旦未来这轮反弹之后把红色给跌穿了，那么支撑在哪里？所以这就是首先第一个问题的答案，就是为什么说最后的反弹，就是这波反弹之后后边再下来考验红色一定给你干穿了，那么干穿之后它会到哪里呢？好，接下来咱们进行解密啊，铁粉同学一边看起来的分析，别忘了给上去扣一波666支持一下，好吧？大家都扣一下，感谢啊。那么当你像前边紫色2次回踩紫色，第3次给干穿，它向下寻求支撑，正好回踩红色。那现在不是我们看红色了，第1次回踩红色10月25号，第2次回踩红色最近第2次回踩，对吧？那有可能启动的是最后一个反弹，那第3次回踩就干穿，干穿之后下方有支撑没有了？你看下方没有支撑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只能打开看周线，看周线。周线上是有支撑的，就我干穿以后再往下的支撑带就是在周线角段应该是3100多点，所以这是周线的支撑。那周线的支撑如果未来再给你干穿了，那么就到月线支撑了。那我们先不去看月线支撑，我们最起码能够看到说什么？就一旦下一次第3次再回踩日线角度再回踩红色趋势支撑的时候，就干穿了啊！最后一波反弹结束，再下来就干穿了，干穿了以后进入狂风骤雨，而狂风骤雨的第1目标位就是接下来的支撑带3100多点，这是一个第1目标位。那在第1目标位达到以后，还不能够构筑底部形态，才会运行到第3目标位。所以到时候我们再看，别急，现在先迎接最后一轮反弹，好吧？最后一轮反弹如果有明确结束的信号，我也会提示你。好，咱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